一大早就吵着要吃零食。我想着他本来就在咳嗽，昨天还刚打了针，吃多零食上火，咳嗽更难好，就拒绝他了。好家伙，这一下可不得了，立马委屈的哭唧唧，那小眼泪啪嗒啪嗒往下掉。我跟他解释都是为他好，可他压根听不进去，气鼓鼓地说不跟我玩了。我也没办法呀，总不能由着他的性子来，我这心里也是很无奈，说了等他咳嗽好了再吃，生气中就是不愿意听，很无奈呀，完全不理解我的苦心。不过为了他身体好，管他生不生气呢。送到学校门口了，就让学校里的欢乐气氛冲淡下他这小脾气。现在就是不让我碰他也不理我，终于肯把书包背着了。这一路上我跟他搭话，他就当没听见，他还是记得给我拿卡。这小细节其实心里还是有我的，看着真是让人又好气又好笑。其实小孩子有情绪也是特别正常的事儿，他们还小，不懂得合理的表达自己的需求和情绪，就只能通过这种方式来抗议。像晴宝这孩子想要吃零食被拒绝，他就只能用不跟我玩来表达不满。这时候咱们不能跟他置气，得先理解他的感受，等他情绪稍微平复一些，再跟他好好讲道理，告诉他为什么早上不能吃零食。还有更好解决的方式，那就是等他放学，这时候他也把早上的那些事忘了，他也会自觉地找你说话，分享他在学校的事情。现在跟他谈早上的事，他也能听得进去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一般就不跟他谈了，大部分都会安安静静地听他讲。就像现在他一直跟你分享他做的粘土，还有在学校遇到开心的事。